2025新冠病毒又飙升，确诊后久咳不愈，这一杯水全家老小都可以喝，赶紧记下来：半颗带皮白萝卜切片，半颗带皮雪梨切片，3片生姜，3到5颗红枣，5克枸杞，加适量的水煮开，小火煮15分钟，可以润肺止咳。此外，养肺也很重要，首先就要先增加肺气的锻炼，可以经常做一些有氧运动，例如快走、超慢跑，都是不错的有氧运动，养成运动的习惯。平常你们都做什么运动呢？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